哎，冷飕飕，北部的最低温会掉到只剩下9度。那一天会开始明显的往下掉，高温可能出现在上半天，到了晚上，到星期二晚上一直到星期三清晨的时候，在整个嘉义以北比较沿海空旷地区，还有基隆北海岸跟宜兰地区的话，都有机会出现10度或10度以下的低温哦。所以就是因为够冷，湿度也够，玉山跟合欢山在这两天还有机会会飘雪。随着第一波强烈大陆冷气团的逼近，周二冷空气就会笼罩全台，到时候北台湾的气温会像坐溜滑梯一样，一路下滑到最低只剩下9度。民众最好是趁着周末把家里最厚重保暖的衣物赶快都先准备好。